那这堂课呢，我们是来解说数位人文导论与运用。在这堂课里面呢，我们其实目标就是要拓展学生对于数位人文的概念，了解数位人文的一些科技的发展，以及透过探究实作的一些学习，来接触更面向的数位人文工具。因此呢，在这次的微电影，我们主要有分为3个部分。第一个就是数位人文课程的一个进行，第二个就是认识数位人文工具，第3个就是数位人文的探究与实作。因此在这一个 AI 时代或是数位时代，很多时候我们在科技走到某一个程度的时候，我们可能更需要的是你对于人文学科的想象力。因此呢，在第一部分呢，我们其实就是就这个课程里面，我们所进行的是数位人文的概念，我们要给的是什么？也就是引导学生去了解数位人文在数位科技乘以人文学在现今的发展。所以呢，当一个云端出现之后，我们开始可以去思考，我们可以利用这样的工具和这样子大量的资料，我们可以对于对于这个世界有怎样的想法。因此，除了想法之外，应该是透过这样的一个工具，可以产生更新的一个所谓的利用。所以，我们会在人类在时空中所言所思及所行，到一个互动，到一种转变。所以呢，我们开始呢，对于这个世界，我们开始呢会有多一点的想象，尤其是大数据这一块。那我们在这里面呢，更着重的是什么？更着重的是数位人文往外，你可以看到的是 VR 的策展，或是利用科技 GIS 所展现出来的一些创新的方案。往内就是呢，我们在谈到整个数位人文这堂课所扮演的角色是比较理论基础，希望能够来跟同学们来讨论的是在数位人文里面的统计分析、社会网络还有 GIS 系统这3个部分。所以呢，我们希望能够透过这一堂课，基本上就是来谈谈文字语音词频分析和社会网络的一个分析。所以我们创造了可能性。因此在进入到这一部分之前，我们请同学们可以去实作2个网站。第一个开放博物馆，你来看看数位典藏到数位学习，过去把中研院或是各大博物馆把这些资料放在我们的网络上。然后呢，他们开始去呈现 presentation， 但是后来他们说，现在这个时代需要的是互动，所以呢，从开放博物馆，您去看看，原来数位典藏是这样，数位学习是这样，你可以去思考所有的内容，它可以透过怎样方式的一个展现，这是属于国内。在国外部分呢，我们会使用的是 Google Arts and Culture。各位所要进行的任务是什么？请各位呢从网页版进去，然后呢去完成成就。你去看看在数位人文，或是说我们说的是在一个网页里面这样子的一个大型的艺术和人文的资料库中，然后呢，我今天为了要把这个艺术卖出去，在这个网页里面它产生哪些互动的元素？是呢，在这个部分我们会进行这样子的一个使用，就麻烦同学们就这一部分来进行分享。数位人文的概念是什么？数位人文的概念，它是从数位典藏开始。就是数位人文的前提，它其实是一个数位典藏，它已经有了一个数位典藏。然后呢，接下来数位典藏之后呢，所带动的就是数位学习，也就是会有这些资料。那你就会问的是，那前面是什么？那前是什么？之前其实就是 computer， 就是呢，在一个所谓资讯融入教学。好，所以各位你们应该欠很多对资讯融入，好，它其实就是一个资讯融入教学。所以呢，各位在一个数位人文的一个时代里面，其实它所欠缺的是什么？好，它其实所欠缺的，它其实所欠的是我今天如何把这边所谓的资料，这边是一个 meta 资料，它今天在数位典藏里面变成是一个资讯。好，然后呢，接下来我在数位人文里面要让它变成是一个知识，然后呢，甚至它可以产生的是一个什么呢？数位人文里面产生的就是一个智慧。各位，这是我们在读书资讯界里面常看的4个东西。所以呢，各位，今天数位人文之所以可以发展，就跟我们现在的 AI 人工智慧可以发展的原因是一样的。为什么现在 AI 人工智慧可以发展？因为它的数据够了。如果今天 AI 人工智慧，我们说的 AI 好了。AI 里面，如果它今天没有足够的大数据，它没有办法产生机器学习。所以各位，虽然 AI 这件事情在1960年代之后，在图灵测试之后，其实就已经蓬勃发展。1960年代它已经蓬勃发展，但是为什么一直到2023年此刻它才爆发？是因为这时候数据已经够了。第一个已经有大数据，第二个，它今天它的处理器，也就是那些图像晶片，它也够跑了。所以今天我们才可以处理器。好，就是处理器。所以呢，我们今天因为资料够了，第二个电脑够快了，所以我们才可以针对的是产生的是机器学习，好，才可以产生机器学习，才可以甚至产生的是深度学习。
所以各位，有些东西很多时候它不见得马上会有功效，它其实它是到后面它才会产生的是演变。所以各位，你今天从这一个概念里面来看一个所谓的数位学习。好，就是呢，我们今天一直在谈的数位人文，数位人文就是人文加数位。那之前是什么？各位，之前它就是把东西放在网站上面，它其实就是一个数位典藏。那其实国家在2008年到2012年，好，应该说2008年到2012年。好，这一段时间，它其实就开始走向的是数位典藏。应该说2002年到2008年，甚至更久，它其实所展现的是我如何把今天所看到中文的东西变成数位化。之前研究的是如何把东西变成中文化，产生造字和网页的系统。但是随着发展，你会发现这个数位典藏里面，它出现好的图片、好的语音，接下来就会产生视性化的界面。因此，我们开始问的是，今天故宫博物院除了放那些文物之外，它可以跟民众产生什么互动？所以同样的，在这个网站上面，除了这个数位典藏之外，好，除了这一个数位典藏之外，那其实还可以造就出怎样的数位活动？就是 VR 和 AR。所以呢，它会走向的是第一个游戏化如何去产生设计。所以在这个流程里面，其实它会牵扯到的就是桌游，它会牵扯到的是什么呢？密室。你的密室怎么设计？因为你现在在玩密室的时候，一定要结合手机嘛。然后接下来会有实际的密室逃脱。各位，你这一块好好学。你今天出去做社区策展，或是文化策展，社区或是文化做这些策展的时候很好用。对不对？就是社区或是文化部做这些所谓的社区策展的时候超好用，因为你会产生的是互动。所以各位，这个资料不再只是一个资讯，资讯要活化之后才会变成知识。但是当你在运用知识的时候，能够解决当下的问题。我们现在在高中叫做素养，它其实就是一个智慧。你如何透过这一些资料，然后呢让它转化？所以这中间这一个层次是什么？这个当你数位之后，你的创造这个叫做转译。你把它转译之后，你产生的再创造，就是你的 AR、VR 游程的策展。然后呢，你怎么做出游戏密室或是实际密室逃脱？那其实你都可以把它当做是一种策展的概念。它其实所长的样子是，我今天可以很简单的去做出 VR 和 AR 这些外在工具的变化，但是我们今天回到一个东西是，你今天在找到这个主题之后，你到底要拿什么东西？好，你找到这个主题之后，你到底要拿什么东西去给别人看？所以呢，当你要去给别人看的时候，其实它就牵扯到的是数位人文的研究，就是人文学的研究。因此呢，这个人文学的研究，也就是我今天问的是，我今天就是每个人都很肤浅的话，我要问的是人文学的研究。所以呢，在过去的人文学，举例来讲，就是我们的文学院，在文学院里面，好，就是呢，在我们的传播学院里面，就是在我们的传播学院里面，就举凡就是传播学院或者法学院，就举凡就是我们常说文史哲，就是文史哲这些东西。所以各位这个时候会碰到一件小小的问题是，他们突然发现，对，当我在追求外在的时候，其实那时候会偏向的是资工或者资讯系为主，包含影片啊这些制作。但是我们常问的是，那内涵是什么？所以当一个主题来了以后，你就会问一件事情。那我今天到底要说一个怎样的故事？所以各位，数位人文的概论，其实我们可以花一些时间，甚至我们也后来不用教到那么多数位人文的探勘啦，因为看面在网探勘，我们可以稍微再调整一下下，让各位孵化一下下。所以网上呢，它其实就是一个 VR、AR 或是 SR 的策展。SR 的策展，你会这些工具之后，你去做桌游密室，还有那个实际密室逃脱、社区策展，甚至后面去如何写一份好的企划书，如何去说一个好的故事，这是一块。但是各位一件事情，这个东西的下面是什么？当我今天有这些外在形式之后，你会发现这个地方少了一个很完整的故事。所以这个故事呢，需要你去挖掘，而这样子的一个挖掘，绝对不是在我今天看到什么就去什么，你必须要做过一些研究。但实际上所选的是，我今天去爬虫，我爬虫下来，今天 PPT 里面对于大湖农庄的概念最常出现的关键字是什么？那我可不可以第一个我可以顺势，在词频里面，我可以在创造里面产生顺势，我顺着这个势去找到这个对地方最夯的他们，然后呢，第二个我可以去词频分析里面去分析他们对于这个地方的喜好，他们的喜好的分析，我可以去顺势。当然，我可以怎么样？就是我们现在不是有造浪者吗？就是我们要造势，如何去造势？能够去掌握趋势的人，来创造趋势的人，你才可以产生是一个造势者。
所以呢，从持平分析里面，你可以看你怎么样一个人成功。我先告诉你这个地方的特点是什么。从前我们是告诉你感觉，但是在数位人文里面学会那一些皮毛，我从网络的爬虫，我从文字狱的分析，我来做一个顺势，我来告诉你这个地方是什么。第二个，我可以让这个地方创造一个故事，就是你刚才讲割抽的不是烟，是寂寞。你来到这个地方看的不只是草莓，你看的是什么？这就是一个点，从持平分析。第二个，你可以从社会网络分析。人和人的关系，所以这个地方是人和人，地和地。如果这个人来到了苗栗之后，他如果来到苗栗市之后，他下一点去哪里？他第一个来到联大之后，他下一个是去哪里？产生他们的关联性，在关联性的空档，你就会找到中间的商机在哪里。他们通常出来旅行的时候，各位，所以你看到那个社会网络不单指人和人，它其实在讲地和地，它谈的是物和物啊。物和物之间的关系。今天一个人到了百货公司去之后，他的第一站买什么，第二站买什么，因此你就可以在这里面找到一个商机的点。所以各位，这个社会网络呢，不仅是人的社会网络，它其实谈的是人和人之间的关系之外，他今天去了这个地方，下一点去哪里，这个点去哪里。因此，你的顺势是，我知道他下一点可能去哪里。譬如说马哈来说，这个地方他通常很累，我在这边放个贩卖机。我今天呢发现了他们都会经过，就是呢来到这个地方的人，下一关一定是去这里，所以呢我在中间我可以做什么生意？这是地和地，人和人之间，地和地之间，物和物是什么？逛街，百货公司的这一层到这一层。所以当时候的大数据就是这样生成，它就是来统计的是在大卖场里面，今天买了这个东西之后，顺便会买什么？要做的是台湾的台北城怎么做 ？OK， 来，首先呢，我们大概知道台北城的位置就是以中正区为主，但是我们现在要找出路嘛。那接下来怎么找出路？各位选择图层，就是我们要想台北城什么时候被拆，就是你要先有个空间的概念，它大概是在日治时期的时候被拆掉。所以呢，我们这时候要找到日治时期的台湾宝图，就是台湾宝图，就找到最大的图。然后呢，接下来在台湾宝图里面，就是呢让这个台湾宝图按2次，让它展现。然后接下来呢，你就会隐隐约约发现，各位在台湾宝图里面会不会发现，在日据时代，就是我们可以看到这上面的点，这个地方就是街区。如果你不确定的话，你可以按一下这旁边的图例，它会告诉你说，哇，这个图例是什么？当我们在看到这个图例的时候，会告诉你说，哦，这个图例这个是城郭，所以我们会知道说，哦，原来在日治时代的时候呢，OK， 还遗留下来城墙的遗迹是在这一段。OK， 这一段，因为它是城郭的符号，因此接下来请进入到测量。按了测量之后，请你按选择线条或是多边形都可以。线条是只是画出线，多边形是画出这个面积。所以我今天要知道台北城的范围在哪里，我会选择多边形。然后呢，接下来就是呢 ，OK， 我们就按 enable， 就是我们要说我们要去测量咯 OK， 点出这4个点，把点画出来 ，OK。那这样子我们就已经测量出什么呢？我们就测量出这样的多边形。然后接下来回来图层，就是我知道原来台北城就是在这个区域，在1904年的时候是这样。那我们接下来把它换成透明度，就是如果依照什么呢？如果依照现在透明度，它其实你会发现，哇，的确就是这个地方是北门城墙。我们现在目前台北火车站遗留下来就是北门这个遗迹，对不对？我们可以进入来看一下北门哦，就是来看一下这北门的遗迹。就是我们这边会看到是一个塔城街，就是呢这边应该会有一个北门，就是在这个圆环唯一目前留下来的这个。OK， 所以呢，的确这个地方是北门。那我们接下来跳回来，就是在北门，然后呢，它就是接下来沿着西门，原来在这里，对不对？西门，然后到台北民署这个地方，然后接下来哇，的确它的名称哦，它这个叫小南门吗？哇，原来以前这个是北门，这个是南门。然后呢，这个地方是西门，就是东西南北。好，然后呢，接下来我们就可以看到东门在哪里，所以我们就会画出这样的一个，我们就可以用这样的百年地图套叠出来之后说，哦，原来这个图是这样。所以相对来讲，你就可以找到是竹堑以前是一个城，但竹堑的城不是方整形的，它其实有点圆形的。我们这时候就可以用多边形的方式把竹堑城把它画出来。然后呢，我们要走哪一条街，它的线幅在哪里？然后呢，这个地方的城隍庙在哪里？我们就可以做一个空间的解释。再来，我要分析开放式博物馆中我最有兴趣的3个网站内容。第一个网站内容就是我们与黑洞距离，这个主题是在讲黑洞。
然后因为我们对黑洞其实算是一无所知的，是近几年才有一些突破。然后第一章就是我们与黑洞的距离。这次观测的黑洞位于 M87 的星系中心，它与我们相距了5500万光年，质量为太阳的65亿倍。然后再来是如何看见黑洞呢？科学家就提出了一个想法，就是建造和地球一样大的电波望远镜。然后台湾在这几个研究中，它担任了重要的资源运转角色。然后这是用来观测黑洞的望远镜，其中一台是次毫米波阵列望远镜，它是美国和中研院合作的次毫米波阵列，是全世界第一组的次毫米波阵列。今天要跟大家介绍的是那个 Google Art 这一个好玩的应用程式，然后它是透过那种虚拟实境的那种展览，然后给你一种沉浸式的体验，然后让你在里面就是玩游戏或者是策展，要不然就是观赏一些展览，然后或者是图片以及历史的故事时间轴，然后我们可以去解锁成就这些成就。然后我觉得其中有5个是比较有趣的，是那个时间浏览大师这个，就是它是透过那种一个故事的时间轴，然后让你去慢慢的去点，然后就感觉好像你跟那个艺术品走了一生那种感觉。然后第2个是带书人，就是它可以让你去读一篇故事，就是不管是艺术、建筑还是人物传记，要不然就是图画的那种故事，就是画作者背后的故事。然后它有详细的介绍可以让你去读。然后第3个是这个策展，就是透过搜寻图片，然后去做收藏，然后再从你收藏的图片当中去找出你自己喜欢的几张，然后打造你自己的意。然后接下来第4个是这个文化探索者，就是它比较好拿到，就是透过那个搜寻列，然后去探索一个新的主题，不管是历史人物，还是画作，还是建筑都可以。然后这边有一个艺术品收藏家，就是我们可以随便点一个艺术品，然后加入收藏，然后这样子我们下次想要再回头去找那个艺术品的时候，我们就可以透过收藏在收藏中找到你的艺术品。然后以上是我结束的，然后就跟大家介绍到这里，谢谢大家。